后疫情时代什么时候可以恢复正常？我们来看看欧洲主要几个国家，意大利5月4号开始逐步在建筑业让制造业来复工，法国呢一样，下个星期5月11号呢要逐步解封，西班牙一样，580名14岁以下的儿童呢开始慢慢每天可以出去放风，最多1个小时。但就在这个情况之下，下个礼拜才陆续解封，有人等不及了。特斯拉要求加州的组装厂的部分员工，你提前回到工作岗位，那么开始生产 Model Y、Model 3、Model X 跟 Model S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要请阿瑟来到节目当中，带我们来看看。特斯拉刮起的这股风，是不是也等于宣告了后疫情时代的电动车霹雳火正式扣板机？每逢周二喜事多哦，现阶段随着各国已经开始要来解封哦，复工的一个日期慢慢的定下来啊，谁跑在最前面哦，他就最大的一个商机哦。各位，2个礼拜前我已经跟各位说过，特斯拉的一个股价为什么能够持续的一个往上走强？今天早上特斯拉又拉出了一个涨10%的一个长红，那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它早就在复工了嘛，各位。他除了上海的一个所谓那个浦东的一个厂提前复工之外，他现在还要求加州的厂也要提前复工。为什么？因为需求啊大增啊，这跟原油没有关系啊。为什么呢？我们一一来探讨啊，各位。你们可能不晓得啊，今年是什么元年哦？其实今年是欧洲的电动车元年啊。也就是说，现阶段大家觉得说，哇，油价这么便宜，为什么还去买这个电动车？因为各国已经慢慢的定出日期，等一下我后面会跟各位说，后面就不能卖这一些燃油车了。所以说，像欧洲啊，前2月的一个电动车，它是啊年增75%，它整体的一个车市是-10%，是衰退7%，包括美国的一个3月份的车市也是衰退了一个35%哦。大陆方面，它1、2月份的一个车市也是衰退41%。唯独特斯拉在今年第一季，各位啊，它竟然已经出了一个88,400辆的一个什么一个所谓的一个电动车，已经是年增40%。所以说，你再来看看它近期的一个股价哦，它以昨天来讲的话，整个美股虽然大涨，但是涨的啊是所谓的一个航空股跟所谓的一个金融股，只有特斯拉这个电动车的一个概念股直接拉长红来创高。所以说整体来说的话，整体的一个电动车要怎么看哦？这是因为啊，这个巴黎协定已经开始生效了。各位，什么是巴黎协定呢？在2016年啊，11月4号啊，巴黎协定已经生效。它生效说啊，在2020年啊，也就是今年啊，这已经要开始啊，全球要做什么？要来做达到双55的一个生效的一个标准。那什么叫双55的一个生效标准？就是55国啊签署批准啊，这个签署国的一个碳排放总量必须要达到全球的碳排放总量的一个55%以上哦。也就是说，目前来讲，当然已经不止这55国，但是以目前来说的话，这个生效标准强制的要让各国啊拟定啊，你在后面的一个时间到了，你就要禁售燃油车。像挪威啊，它在2025年之前，它就不卖这个燃油车了。那荷兰呢、冰岛跟印度以及以色列是在2030年，在2035年呢是英国，那在2040年啊，这个之前啊就是法国跟新加坡也都不能卖燃油车。所以说以目前来讲的话，巴黎协定啊已经开始啊牵动整个电动车的一个市场。尤其啊这个摩根大通啊小摩啊，他也预估啊这个欧洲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市占率啊，在去年2019年才是9%哦，各位，但是今年度会冲高到28%，也就是成长了一个3倍。那全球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市场啊，会加速的一个量产啊。像在去年啊，这个2019年是500万辆，那以今年预估的话，是有办法成长到600到650万辆。至于说明年的话，市场会高达到800万辆。所以说各位可以看到，现阶段路上大概特斯拉的一个车子已经越看越多了，就是因为已经慢慢的一个普及化哦。至于说大车厂方面呢，也定高啊这个目标啊，像这个福斯啊，他认为在2029年啊，他就要生产2600万辆哦。那至于说丰田啊，他在2030年，他占的一个出货量一半以上都要生产这个电动车，他原先是预估是2035年，已经把这个目标啊提前5年以上哦。所以说以目前来讲的话，包括什么高阶的一个车厂全部要被迫的一个跟进哦，包括宾士啊，
宾士他首款的一个这个 EQC 啊，这个售价大概是250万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台币哦。那他也推出这个纯电的一个量产的一个电动车，保时捷哦，这个史上最贵的一个电动车啊，因为这个 Taycan 哦大概是500万哦，大家说买一台 Taycan 大概可以买三台的一个特斯拉的一个 Model 3哦。那至于说这个 Jaguar 他推出的一个 iPass 哦，这个电动车哦，大概也要所谓的一个300万左右哦，这个也接近这个300万。至于说奥迪啊，这个啊 ，e-tron 啊，这个 e-tron 大概也是要350万以下哦。所以说，以目前来讲的话，高级车厂推出来，但是哦，我认为啊，对于特斯拉的一个竞争性可能呢、啊、也比较啊牵强一点，因为他们毕竟太高价。只不过他们推这样已经也耗尽了一个所谓的一个洪荒之力。为什么？因为重点贵是贵在这个车用电池啊。那这个各个的一个车厂啊，他今天推出来这个已经是心不甘情不愿，但是他们用的啊是用这一个、啊、磷酸铁锂哦，这个成本跟原先的一个三元锂电池啊，这个镍钴锰是不一样的，它可以便宜 20% 以上哦。所以说以目前来说的话，这一个、啊、所谓的绞尽的一个脑汁，就是希望能够跟上这个市场的一个需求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哦，这个、如果说这个受惠这个巴黎协定了，这个电动车概念股有什么样的一个需求哦？这个相关的一个受惠股，其实好巧不巧的哦，台湾啊，在这个4月20号啊，也啊推出了台湾电动车的一个指数，而且这个指数啊，在这个4月20号啊，它的基期是5000点哦。那它在这礼拜一啊，这个4月27号刚刚回升到啊这个5000点以上，今天收盘啊，4月28是收在5070点，算是开始一个正的一个报酬出现哦，所以说也赶上了这一个热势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相关受惠的个股，低档啊，这一个做高阶的一个 IGBT 啊，这个、啊、所谓的一个散热片的一个建测哦，建测啊，3月份营收啊，各位不遑多让，是历史新高，也就是52家里面的一家哦。台湾有52家都创历史新高，其中的一个建测啊，它是所谓的一个什么一个第其中的一家哦。那它做这个 IGBT 啊，最重要是什么？它是做这个电动车的一个逆变器啊，这个功率模组的一个散热冷却，所以说它算是高门斗七哦。那以目前来讲的话，这个电动车的一个车主啊，需要超过100个的一个 IGBT 的一个板块哦，这个模块。那如果说2025年啊，如预估的电动车的一个产值啊，它是估计是1900万辆的话，那这个 IGBT 的一个想象空间就非常大。也因为如此啊，它的一个3月份营收才会直接已经创历史新高，目前的一个股价也持续的一个向上来做一个爬坡哦。那短线上它在今天啊已经攻到了一个219块哦，之前的一个高点啊，也就是配合台股的高点10710点，它这边是220.5块哦，不到2块钱就能够创新高，大概所有的一个均线都踩在脚下，所以说目前来看的话，只要啊法人追价放量的话，应该就能够直接突破来挑战之前创下的一个高点哦，因为它的一个营收已经带出来了哦。那第二档的一个受惠的一个个股啊，我们可以看到算是一个传统的一个特斯拉概念股，3665的一个茂联哦。那茂联它是做什么的哦？这个电动车的一个无线充电测试的一个解决方案啊，这是茂联的一个强项。而且啊，这一个啊车用的一个产品啊，随着这个特斯拉最强的一个上海厂哦的一个产能逐渐的一个开出啊，这个 Model 3啊，这个电池线束啊，已经放量的一个供应哦。那再加上啊，近期啊，也就是说啊，这个特斯拉已经啊，刚刚讲的一个加州厂也在加强复工啊。这个啊 Model Y 啊，这是一个7人座的 SUV 啊。这个 SUV 啊，预估市场上有非常强大的一个竞争性哦。那这一个所谓这个茂联啊，也是这个 Model Y 的一个独家供应商哦。所以说以后面来看的话，整个的一个茂联的一个营收啊，它大概在车用方面啊，会放大到16%哦。所以说以目前来说，包括今天的一个股价也是持续的一个向上来做一个攻击。短线上啊，稍微的一个有法人这边来暗中的一个吃货，如果说能够带量啊来越过啊这个将近这个183的一个季线的话，应该后市还是会来持续的一个挑战之前的一个高点哦，这值得的一个留意的一个观察哦。那接下来来看一下，就是台湾的一个电动车指数第五大成分的一个代表股，也就是第三档的一个受惠股2360的一个茂联哦，今天涨了一个5.5块哦。这个所谓的一个智茂啊，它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检测设备的一个厂商，它第一季啊就已经缴出非常好的一个财报哦，第一季营收啊是年成长超过22%哦，那第二季预估啊还能够年成长哦。那为什么要这样来做一个预估哦？各位，其实啊，它在4月29号。
也就是啊，这个明天啊，他就会啊，这个下午来去做一个法说会哦。所以目前来说的话，他的一个第一季、第二季的一个营收法人都是一个很正面聚焦。那如果以今年全年营收来看的话，它大概还能够年成长啊，这个超过这个 16% 哦，所以说以目前来说啊，它的一个今天的一个股价，其实啊，在这其他的一个两档的受惠股里面，它算是已经率先的一个走强哦，而且它已经是算是一个带量啊，来站上这个季线，所以短线上啊，这个实体的一个收盘的一个 K 线已经啊越过之前的一个虚线的一个反压，所以目前来讲的话，整个的一个自贸又搭配这个台湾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指数，看看后面法人的一个买超会不会放。大来做一个之前挑战高点的一个尝试哦。